感冒咳嗽不用怕，白萝卜煮水喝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白萝卜煮水的3种搭配，可以辩证调理3种咳嗽。第一种，白萝卜加生姜煮水喝，可以驱散风寒、化痰止咳，适用于风寒感冒、嗓子干痒、流清鼻涕的朋友。第二种，白萝卜加川贝煮水喝，可以清热润肺、化痰止咳，适合风热犯肺或风寒化热导致的热咳、咳黄痰、喉咙肿痛的朋友。第三种，白萝卜加蜂蜜煮水喝，可以润燥止咳，适合肺虚燥咳、咽干少痰、口干舌燥的朋友。您学会了吗？